请假，你几点没上班？那没有没有出来玩，正好今天想逛逛去，今天下午没事逛逛去。我还没补觉，补觉今天晚上还可以好好睡一觉呀，是不是？今天晚上可以好好补一觉呀。我穿个短裤下来，下楼。赶快换，赶快换一个。今天有点冷，冷了一逼，赶快去换一个。这个口还大一点。哎呦，这没在扣肉用呢。花样月恒哥，我穷吗？你要拔吗？你不穷谁穷啊？不是嘞，他这个可以端过去啊。不是我，我给弄，我给弄。你们点猪肉了吗？啊，你看一看，张总，下雨了，我不下。你不能吃点肉吗？张总，你看我们中午就吃这个。外面没下雨啊，肉在上面，肉不是在上面吗？哎呀，拿完了，人都要拿完了，对，我有拿的，拿刷子的，不是老乡鸡吗？这不是老乡鸡吗？是的，你们这汉人鸡肉都吃。哎，还吃什么？你说，好的，把鸡肉脏，好的，把鸡肉脏，放到拿两个勺子里，没有勺吗？拿两个勺子，胖子饿死了。儿子姐吃过饭了吗？妈。张总吃的啥我都知道，吃的麻辣烫。那啥年吃老乡了，吃了。我从昨天晚上到现在才刚吃饭，他其他小弟你们都吃了。我吃妈做手擀面，手擀面好吃，真的。我不喜欢吃面。手擀面好吃。就喜欢晃的，有准的。广盘啊，哦对了，广盘运动。为什么应该叫明年哈？我昨天都饿死了，姐。你饿死你就活该。我知道哥，对面谁啊？什么对面谁啊？对面主播啊。这咱都喝这么花溜的吗？